这是一个神奇的妖怪闹钟，只要设置好闹钟时间，时间一到，闹钟里就会瞬间飘出一个妖怪。如果此时你还沉浸在睡梦中，那么接下来就会发生这惊恐的一幕。大雄本想用这个妖怪闹钟来报复胖虎，结果不料偷鸡不成蚀把米，最后自己反倒成了唯一的受害者。最近胖虎不停地抱怨自己早上总是迟到，天天挨老师罚站，怀疑是不是被大雄传染了。小夫听到后立马随声附和，表示一切都是大雄的错。背锅的大雄百口莫辩，胖虎越想越气，于是逮住大雄就一顿教训。胖虎出完气后心情美滋滋，而受了窝囊气的大雄则很不服气，上一秒还扬言要报仇雪恨，下一秒面对胖虎的灵魂质问，大雄瞬间就泄了气，无奈只能一边跑路一边哭唧唧。回到家里，大雄本以为能松口气，结果熊妈上来就一顿批评，原来老师刚打电话到了家里，透露大雄今天不仅迟到，就连作业也没有按时完成。愤怒的熊妈当即下达最后通牒，让大雄赶紧回房间写作业。倒霉的是全都扎堆出现，大雄哪里还有心情写作业？回到房间，大雄直接躺下，表示自己先躺5分钟后再写。蓝胖子也拿大雄没办法，只能一边叮嘱一边走出房间。然而大雄的为人，蓝胖子最清楚不过了。为了让大雄能准时写作业，蓝胖子当即从兜里掏出一个道具，紧接着转动旋钮，设置好时间，偷偷放在大雄的身后。正当大雄还在想如何向胖虎复仇时，时间一到，闹钟突然响起，只见闹钟飞出来一个阿飘，围着大雄不停地转圈圈。大雄瞬间被这一幕给吓破防。就这么，在阿飘的监督下，一向懒散的大雄此刻拿起作业就哐哐一顿写。时间很快过去，大雄虽然累到怀疑人生，但作业总算是写完了。阿飘一看任务已完成，随即快速飞回了闹钟里。大雄好奇地拿起闹钟仔细端详，原来这就是视频开头所说的妖怪闹钟。大雄尝试设置好闹钟时间，另一边熊妈正在客厅里打瞌睡，这时身后突然出现一个闹钟，不用想肯定是大雄在搞事情。大雄嘴里不停地数着倒计时，时间一到，大雄欣喜若狂，小小的闹钟果然有奇效。大雄瞬间就想到用闹钟报复胖虎，一想到半夜胖虎被阿飘吓得破防，大雄就忍不住想笑。说干就干，大雄立马将闹钟时间设置在半夜12点，然后得意的拿着闹钟往胖虎家里赶。半路上不巧遇到了迎面走来的静香，静香对大雄手上的闹钟很是好奇，为了不殃及静香，大雄只能随便找了个借口逃之夭夭。随后大雄成功将闹钟放在胖虎家门口，一想到不久后胖虎会被妖怪吓晕，大雄就忍不住向蓝胖子炫耀。与此同时，虎妈刚好要出门买菜，恰好看到了门口上放着的妖怪闹钟。虎妈心想丢失闹钟的人一定很着急，于是拿着闹钟打算交给派出所，结果好巧不巧刚好撞到了静香。静香一眼就认出闹钟是大雄的。就这么，闹钟又阴差阳错回到了大雄家里。夜里大雄睡得正香，闹钟时间一到，阿飘就出来开始叫大雄起床。大雄被这突如其来的一幕吓到破防，就连蓝胖子也有被惊讶了，无法置信，闹钟明明放在了胖虎家门口，怎么就回到了自己的房间里？大雄不服气，于是重新设置了2点的闹钟时间，再向蓝胖子讨要来任意门，直接将闹钟扔到了胖虎的家里。然而好巧不巧，闹钟意外将胖虎砸醒。胖虎看着闹钟一番打量，最后将闹钟时间设置在了早上7点。一切搞定，胖虎很快再次步入梦乡。而大雄这边为了能看到胖虎的笑话，一直强撑着睡意，奈何意志不够坚定，最终还是沉睡了过去。新的一天很快开始，蓝胖子叫醒沉睡中的大雄。大雄一看时间，瞬间慌了，居然又睡过头了，上课又要迟到了。不出意外，大雄再次被老师批评。台下的胖虎看着这一切无比开心，因为今天的他终于摆脱了迟到。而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这一切的功劳全是源于大雄。すごい目覚ましを手に入れたからな。どんな目覚ましなの？それがよ、お化けが出てきて起こしてくれるんだ。どんな寝ぼすけだって絶対起きるぜ。うわははははは。なんでこうなるんだよ。